这是一台 T12的电视，有声音无图像。我们现在给它拆开看一下。拆开以后，用顶灯器测量灯条，发现两组都是好的。这种是主板问题，主板问题直接给它改一个万能板，这样子方便多了，并且问题少。修液晶电视一定备一个顶灯器，这样能大大提高效益。主要是不用把电视搬回家，就能搞清楚是哪点问题。一般主板问题比较多一点，灯柱问题还是比较少一点，所以说不用把电视搬回家慢慢研究，直接在用户家里把问题找到，这种方便多了，大大减少屏的损坏，不用拆屏。一般拆屏是最麻烦，很容易把屏幕搞坏。